您好，欢迎收看中央社全球视野，我是吴怡琳。美国商务部19号宣布，境内下载中国短影音程式 TikTok 的禁令生效日期延至27号，而 TikTok 也确定由甲骨文公司成为它的技术供应商，沃尔玛公司则为商业伙伴。根据了解，延后禁令生效时间是为了让 TikTok 母公司与甲骨文、沃尔玛有时间完成交易，成立新公司接手美国业务。美国总统川普先前颁布行政命令，要求中国短影音程式 TikTok 母公司字节跳动放弃在美国经营 TikTok 业务。如今立场大转弯，在禁令生效前夕宣布同意美国软体企业甲骨文和 TikTok 之间的交易，让 TikTok 得以在美国继续营运。Conceptually, I think it's a great deal for America.They'll be hiring at least 25,000 people. 对于相关交易案，中方态度是希望美方尊重市场经济。川普表示，将在美国成立新公司 TikTok Global， 负责 TikTok 美国业务范畴，由美商甲骨文和沃尔玛完全掌握控管。川普通融放行的关键在于解决资安疑虑。川普认为，新公司将让美国用户的个资获得100%保障。We'll have nothing to do with any outside land, any outside.Country, it will have nothing to do with China. 我们敦促美方尊重市场经济和公平竞争的原则，遵守国际经贸规则，停止将正常的经贸合作政治化。消息人士指出，甲骨文将成为 TikTok Global 的技术供应商，沃尔玛则是商业伙伴，两间公司合计拥有20%的股权，母企业字节跳动则将保留80%股权。对 TikTok 的封杀令原定在9月20号生效，美国商务部表示，鉴于事态出现正向发展，宣布将禁令生效时间延后至9月27号，让 TikTok 母公司字节跳动和甲骨文与沃尔玛之间有时间完成交易。中央社综合报道。法国精品巨头路易威登集团 LVMH 和美国精品珠宝商 Tiffany 的世纪联姻宣告破局。LVMH 日前发出声明，将退出这宗被视为精品界史上最大金额的并购案，主因为法国政府要求延后完成并购案，理由是美国可能对法国商品课征关税。In a context of international negotiation, that is very significant. With our partners, the French government is neither naive nor passive.We have goals that we want to achieve. There's a current discussion with a certain number of partners, especially the United States. 法国参议院去年7月通过数位服务税法案，大动作对苹果、脸书、亚马逊、微软等在法国的美国企业课税。美国政府因此宣布对价值13亿美元的法国商品加征25%的关税，使得美法两国的贸易冲突恶化，一来一往的在贸易关税中互相角力，也使得法国政府。要求 LVMH 将 Tiffany 并购案推迟至2021年1月6号后，让这桩精品界的豪门婚事成为这场美法关税战下的牺牲品。It's a very rare intervention in such a business marriage, and really I think we should dig into that, and probably some more will come out in the next few days because.There is a mystery there. 武汉肺炎疫情造成精品零售业持续低迷，加上近来美国社会动荡不安，原定于今年8月底完成的并购案不断后延。市场推测是 LVMH 期望重谈收购价码的拖延战术。如今双方反目 ，Tiffany 对 LVMH 以未能在时间内完成收购为由提起诉讼 ，LVMH 则反告 Tiffany 在疫情流行期间管理不善。中央社综合报道。中央社记者江青，华盛顿报道。中央社拥有阵容最坚强的新闻团队，全球布局居台湾媒体之首，将近30个据点分布5大洲，以台湾观点掌握全球脉动。
外星生命是否存在，一直以来是科学界想解答的重要问题。国际科学团队近日发布一项研究，地球隔壁的行星金星探测出一种名为磷化氢的气体，这代表着环境恶劣，被科学界形容为地狱行星的金星上可能有微生物存在。So we are left with two remote possibilities. One is that there's some chemistry we don't know about. The second, more intriguing possibility is that there might be some kind of life form in the Venus atmosphere that is producing the phosphine that we have detected.在地球上，磷化氢除了工业生产，再不就是缺氧环境中微生物所产生的气体与生命迹象息息相关。金星探测出磷化氢，对科学界来说是一大振奋。由于金星的大气组成有96%都是二氧化碳，强烈的温室效应使得金星表面温度超过摄氏400度，严峻的环境被认定为不利生物生存。当前科学家探索外星生命的焦点几乎都集中在火星上。对于观测金星的科学突破，美国航空暨太空总署 NASA 署长赞扬，这是目前为止寻找外星生命过程中最重大的发展，是时候优先关注金星了。中央社综合报道。电影院里的观众一口咬着挂包，一口用筷子品尝台味小便当，搭配台啤和珍奶，这是我们习以为常的美食。但场景不是在台湾，而是远在法国的巴黎。巴黎台湾电影节 Filmosa 日前举办开幕放映会，主办单位透过台湾美食，让法国观众更了解台湾文化，更希望透过电影交流，反思不同主题。J'ai bien aimé, je m'attendais pas à voir ce type de film. D'habitude, des films sur ce thème du régime, c'est souvent comédie, on va dire un déroulement différent de ce qu'on a l'habitude en comédie américaine ou française. Comme ça, on a une surprise en milieu-fin de film.除了一般电影，本次也加入历史纪录片和酷儿专题，因此邀请台法学者进行座谈，一同探讨影片的不同世界。是台湾那个同性电影还是很重要，然后呢没有这么多地方，就是说中文的地方啊，可以这样代表就是同性的那些故事，所以我觉得那个也让了解台湾的一个很特别的地方，就是台湾是很开放的国家。台湾电影是非常丰富、非常 rich， 因为有艺术电影，我刚刚提那个蔡明亮、侯孝贤，但是也有非常有趣的60、70年代的 comedy drama， 包括一些那个恐怖片，包括那个黑社会电影。然后我也觉得蛮有趣的是那个跨文化的感觉，有那个台语，然后原住民，然后当然就中国大陆的那个影响，然后包括一些什么西方的影响，还是都在一起。巴黎台湾电影节创办人王慧茹表示，巴黎台湾电影节今年迈入第三届，工作人员发现两年来部分几乎每场参加的法国观众不是熟知台湾电影的民众，单纯是参加开幕后发现电影很好看，所以每天都来，因此他想要再发扬台湾文化。我们不是只是要传递台湾电影，我们是希望让法国观众透过台湾电影去认识台湾电影之外，还要了解台湾电影的文化，所以这就是为什么我们其实今年还做了一些纪念品，是像那个茄子袋，就是阿嬷袋，那其实就是要把台湾最 local 最在地的文化就是传递给法国观众。电影节原定今年4月举行，却在开幕前两周面临法国全面封闭而延后。如今疫情解封，巴黎台湾电影节也为在地法国人提供富有文化色彩的娱乐选项。中央社记者曾庭轩巴黎采访报道。终觉乐天桃园啦啦队 Rock Ten Girls 推出最新单曲，记者会上演艺圈前辈吴宗宪与任贤齐等拍片送上祝福外，911成员建制也带着99朵玫瑰和匾额站台相挺，队员兰兰则当起舞蹈老师，用搞笑口诀指导建制这首单曲的舞蹈动作。
Rock and Girls 从前身 La Mi Girls 出道至今，推出第七支单曲作品。这次有别以往的甜美梦幻曲风，以日系摇滚的创作风格作为基底，结合球场的元素，带给球迷不一样的感受。都是走一种甜美风格，嗯，让大家熟悉的我们。那这一次跳脱这个甜美的风格呢，我们做了一些性感，就是让大家觉得我们长大了的感觉。其实不只是我们女孩很兴奋，我相信球迷朋友们看到一定也会很喜欢。嗯，对这个新的气象、新的风格。尽管今年受到武汉肺炎疫情影响，球团仍为女孩们推出单曲，而除了团体单曲，球团也鼓励女孩们往多元发展，展现才华。队长宇轩也说，除了球场演出外，大家也努力在各领域发展，希望让更多人看见 Rock and Girl。 张社记者张新伟台北报道。美国《时代》杂志邀请读者票选年度百大最具影响力的人物。根据日前公布2020年度风云人物入围名单中，香港民主运动代表也是当地历来最年轻的议员罗冠聪，以 3.8% 得票率居冠。由于今年疫情席卷全球，夺走超过900,000条人命，站在对抗病毒第一线的医护人员得票率也紧追在后，达到 3.7%。另外，总统蔡英文也在今年票选之列，预计台北时间23号上午就会公布评选结果。感谢您的收看，我们在华视频道和中央社网站都有播出。我是吴怡琳，我们再会。